年我在你们学校有唱过这首歌，这首歌曲就是我之前 cover 在 YouTube 上面的一首快歌，然后也是我非常喜欢的一位西洋男歌手叫 Bruno Mars， 这首歌曲叫做 Just the Way You Are， 送给你们。谢谢，那你要那个荧光棒吗？